你一定想不到，把鸡蛋淋在大米里面做出来的美食竟然这么的好吃，外面饭店一份就要38。我们在碗里打入3个鸡蛋，用筷子呢给它搅匀打散，然后直接倒进大米里面，把它们全部搅拌均匀了，再倒入电饭锅里，放平时煮饭差不多的水，然后按下煮饭键把它煮熟就可以了。煮饭这个时间呢，我们来切点土豆和胡萝卜。接着锅里油热了，放入切好的土豆和胡萝卜丁，开中小火煎到它们表面都焦黄了。煎好之后呢，我们给它盛出来，放在一旁备用。这个锅呢不用洗，再倒点食用油，放入肉末，开中小火给它炒散炒香了，再放入葱姜蒜末，把切碎的西红柿丁也放进去。这里要把西红柿的汤汁给它炒出来，肉末吸收了西红柿的汤汁，吃起来酸甜酸甜的，特别的下饭。炒出汤汁之后呢，我们把土豆和胡萝卜丁放进去，放点盐、生抽、一点老抽，再来点糖和松茸鲜，再倒入小半碗的水煮一下，把它们的香味都给它炒出来。我们这样做的肉末土豆啊，不管是拌饭还是拌面，都特别的好吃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米饭也煮熟了，一开盖就能闻到浓浓的蛋香味。我们把米饭倒扣在盘子里面，再浇上煮好的肉末土豆，酸甜可口又开胃，家里爱挑食的小朋友都能吃上3大碗米饭。